而川普这一次如果重返白宫，第一个，如果他完全执政的话，他的先天条件比上次好，因为上一届他在众议院是没有过半的，所以呢，裴洛西一天到晚跟他唱反调。那裴洛西这次又当选了，第20次当选，这个蛮厉害的哦。好，所以如果众议院没过半的话，那就重演上一次执政。那如果众议院过半，川普会第一次完全执政。那完全执政的川普跟众议院没过半的川普，我认为以川普的个性，他可能会展现出完全不一样的风格。简单来讲，上一次川普是因为第一次当总统，不是很熟悉。对，好，所以呢，这一次有经验。美国的官僚体制，其实上一次在川普当总统的时候，有时候是扮演踩刹车，川普是上车之后油门一直吹下去，那旁边那个官僚体制，特别是外交官会帮他踩刹车。但是这一次我们要等川普宣布他的人事布局。如果这一次川普用的外交国安全部是听话的人，那可能不会有人踩刹车。可能不会有人踩刹车。那其实全世界所有国家的领袖，包括我们台湾在内啦，川普最大的风险就是他不可预测。他就是失速列车了，会不会？对，川普最大的风险就是他不可预测。那不可预测呢？用台湾话讲是大好大坏。他可能可以以台湾的角度来，他可以对你台湾很好，也可以对你台湾很不好。因为他不像民主党，拜登以这样，民主党以这样，他有一贯的外交逻辑在那边哈，我们比较可以去预测说，接下来大概会怎么样。但是，共和党也有，但是川普虽然是共和党员，可是他的做法跟以前共和党总统是完全不一样，就是他个人的风格、个人色彩极为浓厚。好，所以他最大的风险其实不可预测。记不记得2016他第一次当选还没有就职的时候，他是跟蔡英文通电话的。当时谁想到一个美国总统当选人会干这种事？川普只是讲一句话说台湾每年跟我们买那么多武器，我为什么不可以跟他们总统通电话？这完全是一个生意人的角度。他是我的大客户，我跟他们那个老板、董事长通个电话会怎样？这完全是生意人的角度。所以这一次川普当选，说实在很难判断说接下来，川普大概会在特别是台海或印太地区，会讲出什么话。但是我可以确定说，美中战略竞争的局势不会改变，美国的印太战略应该也不会改变，只是说在某些细节上，或是有时候川普会有一些神来之笔，比如说选举前他讲说，我当选，我要对台湾那个晶片产品要课税，马上就美国一堆晶片专家说，不可能，因为台积电晶片不是拿到美国的沃尔玛去卖，它是装在苹果手机里面，你要怎么课税？好，所以类似这样的发言，我不晓得川普以后还会不会有，但是接下来可能大家的神经精神会经常受到挑战，因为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讲什么话。那接下来我们再来关心美选的部分哦。现在川普呢确定拿下了277票入主白宫。那我们请教一下晃哥哦，因为目前呢川普跟这个贺锦丽的票数是277票对上226票。川普比2020选的好很多。那个时候拜登是拿下306票的选举人票，川普拿下了232票，跟上次的差距差不多有5-6%之多，拿下了很多个州。这一次，这一次川普重返白宫大概有几个因素了啊。第一个就是说，其实你看你去观察全球最近，因为今年全球很多国家在做大选啊，包含欧洲议会刚改选，日本的国会刚改选。其实，在选前，美国的《纽约时报》就已经有从这个全球的趋势在判断选情。他们认为说，最近特别是今年以来的选举，全球大概基本上是保守主义比较受欢迎，就保守主义跟自由主义嘛，那你看日本这次也是，自民党里面保守派其实拿到蛮多选票的，所以在这个大环境之下，因为川普是比较保守主义，那民主党是比较自由主义，所以呢，川普会赢，这个是受惠于整个全球的大趋势。第二个就是说，其实这次民主党会输，大概有一半是输给自己，也就是说，先撇开拜登适不适合再连任这件事情，如果拜登在决定退选之后，不是直接钦定贺锦丽，而是因为那个时间其实来得及做党内初选。而是用党内初选的模式的话，我觉得民主党未必会输。但很多人会说，拜登这一次根本不应该出来，可能直接不要阵前换将嘛，可能对贺锦来讲比较伤啊。直接换人会不会就可能不会是这样的结果？第一个，阵前换将本来就兵家大忌嘛。第二个，你阵前换将，你的方法错了。这有点重演当年国民党2016年换柱了，就是说你把
这个原本经过党提名的人换掉之后，而你下一个新的人选没有经过民主的程序，就是说直接指名贺锦丽，等于是拜登用现任总统压着民主党大佬们，你们通通给我接受贺锦丽。所以你看，虽然通通表态，但是事实上贺锦丽选的并不理想啊。那再来就是说，其实民主党执政这4年，美国面临最严重的问题，其实就是通膨。好，其实就是通膨问题。虽然它的就业就失业率有降低，但是它的通膨真的蛮严重的。那川普有抓到这个点，川普他有抓到这个点，所以呢，川普会赢啊。那目前看起来参议院已经共和党过半，现在看起来众议院，我觉得川普是有机会完全执政的。而川普这一次，如果重返白宫，第一个，如果他完全执政的话，他的先天条件比上次好，因为上一届他在众议院是没有过半的，所以呢，裴洛西一天到晚跟他唱反调。那裴洛西这次又当选了，第20次当选，这个蛮厉害的啊。好，所以如果众议院没过半的话，那就重演上一次执政。那如果众议院过半，川普会第一次完全执政。那完全执政的川普跟众议院没过半的川普，我认为以川普的个性，他可能会展现出完全不一样的风格。简单来讲，上一次川普是因为第一次当总统，不是很熟悉。对，好，所以呢，这次有经验。美国的官僚体制，其实上一次在川普当总统的时候，有时候是扮演踩刹车，川普是上车之后油门一直吹下去，那旁边那个官僚体制，特别是外交官会帮他踩刹车。但是这一次我们要等川普宣布他的人事布局。如果这一次川普用的外交国安全部是听话的人，那可能不会有人踩刹车。可能不会有人踩刹车。那其实全世界所有国家的领袖，包括我们台湾在内啦，川普最大的风险就是他不可预测。他就是失速列车嘞，会不会？对，川普最大的风险就是他不可预测。那不可预测呢？用台湾话讲是大好大坏。他可能可以以台湾的角度，他可以对你台湾很好，也可以对你台湾很不好。因为他不像民主党，拜登以降，民主党以降，他有一贯的外交逻辑在那边哈，我们比较可以去预测说，接下来大概会怎么样。但是共和党也有，但是川普虽然是共和党员，可是他的做法跟以前共和党总统是完全不一样，就是他个人的风格、个人色彩极为浓厚。好，所以他最大的风险其实不可预测。记不记得2016他第一次当选还没有就职的时候，他是跟蔡英文通电话的。当时谁想到一个美国总统当选人会干这种事？川普只是讲一句话说台湾每年跟我们买那么多武器，我为什么不可以跟他们总统通电话？这完全是一个生意人的角度。他是我的大客户，我跟他们那个老板、董事长通个电话会怎样？这完全是生意人的角度。所以这一次川普当选，说实在很难判断说接下来，川普大概会在特别是台海或印太地区，会讲出什么话。但是我可以确定说，美中战略竞争的局势不会改变，美国的印太战略应该也不会改变，只是说在某些细节上，或是有时候川普会有一些神来之笔，比如说选举前他讲说，我当选我要对台湾那个晶片产品呢要课税，马上就美国一堆晶片专家说黑不扣零，因为台积电晶片不是拿到美国的 Walmart 去卖，它是装在苹果手机里面，你要怎么课税？好，所以类似这样的发言，我不晓得川普以后还会不会有，但是接下来可能大家的神经精神会经常受到挑战，因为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讲什么话。好，所以请教国成老师因为目前看起来呢，应该是川普是入主白宫了嘛？那当然呢，很多人会说，美国嘛，美国选举他们还是比较在意他们的经济啊，比较在意他们的通膨啊、内政啊，但很多人也会在意，那他们跟台湾之间的关系，对中国之间的关系呢？那你怎么看接下来川普的走向？因为很多人说过去也当过总统啊，大家也知道他可能会并身棒。好，也或许是说，他像刚刚晃哥说的，未来4年可能会不一样嘛，但是因为他本身还是有蛮大的一个冲突性刑事犯罪罪名也成立了，然后也是第一个被弹劾2次的总统，那你怎么样看呢？刚才晃哥说呢，其实民主党有一点是输在自己这个我同意。为什么？因为川普这次会赢第一个是美国人认为美国不要再去管太多外国的闲事，这种孤立主义的概念其实在这次是有市场的。所以川普不断的强调他对乌克兰没兴趣这个其实在各州他的这个说法出现之后，其实可以说他在每一个州的得票这一次都比上次多，稳赢的像德州、佛州这次赢更多，上次拜登赢的这一次被川普赢回来，对，所以呢代表川普不只是他赢，而且他代表的主张有市场。那第二呢，就是其实有一些议题在美国掀起很大的争议这个在我们台湾来看
比较不会有这些争议，但是在美国啊，他们很 care， 譬如说啊堕胎的议题，非法移民，非法移民的议题，那这些议题呢，其实这个连带影响到贺锦丽的支持度，可以说这个美国还是有相当多的选民对于把国家的领导权交给有色的女性还是有一些疑虑。贺锦丽这边是保障堕胎权跟反对驱逐这个非法移民，但是川普这一次堕胎权，他现在变成各州自己决定了。那非法移民的部分呢，他是蛮强硬的，还是一样是直接遣返？那看起来就是非法移民的部分，川普这边好像比较吃香哦。非法移民，川普是从上一次他就说他在美国跟墨西哥边界盖围墙然后呢，在这个辩论的时候又说非法移民会吃猫吃狗，代表了他对非法移民强烈的不满这种态度其实是得到美国选民的支持贺锦丽后来当然也急着赶快补破网，也是说他也会强调对这个非法移民边界安全的重视，但是呢，既定的印象已经形成了就是大家觉得川普才有能力解决这个问题。那同时呢，川普还照顾到很多这个在美国认为利益被牺牲的，譬如说钢铁工人、石化业，这个产油业、煤矿业。那民主党呢，当然强调的是环保绿能这当然见仁见智啦。但是川普很明显的就是我们不一定要跟着欧洲走所以当时他退出巴黎气候协定。现在呢，这个川普的在这次选战，我们可以看到在像密西根，像这个威斯康星这几个州上次都是拜登总统获胜，对，这一次呢。都反过来，怎么会这样子过去摇摆州，大家想说是民主蓝州，怎么这一次整个翻盘呢？这一次当然就是民主党的选票在下降这个拜登上次得到的选票几乎都有在这个各个摇摆州都过半，可是这一次摇摆州几乎都输这代表说可能选民对候选人本身还是有一些这个不同的评价，因为之前可能是讨厌川普，所以投给拜登；这一次可能又更讨厌拜登，所以又投给川普的意思。这次可能是比较不喜欢贺锦丽，这有一点啦，因为毕竟美国社会在很多方面这种英雄主义还是非常盛行，特别是川普呢中间又发生这个暗杀事件，对，而且又在宾州，对暗杀事件呢，川普的表现其实相当不错，让大家觉得他是一个有能力的领导人，而且最重要的是川普这个给美国选民一种他口袋里面有很多牌的印象，这个对于一些比较凭感觉的这些基层选民很有效。譬如说，怎么解决乌俄战争，怎么解决中东冲突川普呢不透露葫芦里卖什么膏药他就强调他有办法解决那对很多选民来讲的话，看到这些冲突需要花美国纳税人的钱去支撑这个以色列去支撑这个乌克兰选民可能认为。如果有什么好方法把这件事情解决了，其实也不错。所以在这些种种的因素影响之下，那川普这次这个表现不错，而且民主党方面也没有特别对川普的法律问题做强调，所以呢变成完全集中在经济跟这个非法移民议题上，所以让这个川普呢可以摆脱一些对他比较不利的指控，能够赶快摆脱这些问题。当然在各州呢，这个之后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就是马斯克，马斯克在宾州每天100万美金，对，马斯克打钱这一种形象他是冷钱包值钱川普也对马斯克这个是冷钱包比100万美金值钱，就对，非常的这个具有这个一定的形象跟这个知名度嘛。然后他在宾州的那种头发他是一开始说只要去登记就可以每天抽100万美金，后来呢他又改变方法。就说呢，只要拉选民去登记，100万美金还是超过10个 Beyonce 跟10个泰勒斯的感觉。对，就只要拉人去登记就有钱。这一点其实对川普的帮助影响是这个非常正面。好。